因为爱讲白贼创治别人，所以庄里人拢叫伊做白贼七仔。有一摆，伊伫路呢行，拄着一个共庄的人。这个人唔相信白贼七仔有外口讲白贼，想要试伊的功夫，就挡伫白贼七仔的头前讲：七仔，人拢讲你真够讲白贼，我则无相信你有偌厉害。有才调，你讲一寡白贼，互我听看卖咧。白贼七仔真正经应伊讲，也有迄个阴间讲白贼互你听。我即马要看去家内看新凤爷出巡，听讲即摆牛价顶头真闹热，差不多几百对咧。歹势啦，无阴间讲白贼互你听。讲了，阿七仔就紧迫迫走甲无看影。一个庄里人听讲家己饲今仔日咧迎新凤，就赶紧转去庄头讲即个好消息。庄头的人烧酒出发去看日日，规阵人热扑扑来到家己家内，哪知四界拢点姊姊，问人才知影迎新凤的日子是伫1个月前。众人真懊恼，又搁互白贼七仔骗去啊！白贼七仔欢喜甲咪咧偷笑，好话毋讲讲偷笑。看迎新凤真无聊，迄款白贼乱讲起，毋惊王爷挂喙齿也挂喙齿。有一天，白贼七仔看到因阿叔一个人徛咧溪仔边钓鱼，就走转去阿叔因兜，雄快快钻入去厝内，大声喊因阿婶：阿婶，代志毋好啊！阿叔跌落溪仔底，叫要互水淹死啊！溪底真深，无人敢落去解救。阿婶听一个惊一跳，话讲：哈，有影无？哪会安尼啦？就赶紧要冲出去。这个时阵，白贼七仔甲阿叔因兜的门市板拆落来，双手举咧对阿婶讲：阿叔反世无命。我就爱赶紧摕来去甲阿叔讲转来。阿婶听一个心光火热，就大声一直吼，走对溪仔边去。白贼七仔迎门市板，走近路拼真紧，来大声来到溪仔边。阿叔晓徛咧钓鱼，看到白贼七仔问讲：七仔，你摕阮兜的门市板要创啥？白贼七仔目头一个角，大声叫讲：阿叔，毋好啊，代志大条啊！恁兜火烧厝，厝内底的物件拢烧了了，干那剩一块门市板尔，嘛找无阮阿婶，反正是捡火烧死啊！阿叔听一个就惊讲：啥货啊？阮厝烧了了，啊恁阿婶又搁捡火烧死啊！这要安怎是好？讲煞，阿叔讲装转去厝，走啊走，煞伫半路甲一个啼啼哭哭的查某人相撞。阿叔真笃一个看，嘿，面头前这个哭哭真凄惨的查某人，敢毋是阮某？阿叔紧问讲：你毋是捡水淹死啊？阿婶目屎滚滚的，嘛问因翁：你毋是捡火烧死啊？两人比骹画手，话讲清楚了后，才知影是捡白贼七仔骗去啊！白贼七仔欢喜甲咪咧偷笑。阿叔足生气，甲白贼七仔掠转来，关咧柴间仔底，甲伊修理甲金死死，才放伊煞。天阴暗，白贼七仔转到厝休困，哪知困到半暝，一只猫仔足鸟鼠，甲生命巧的番仔油顶弄倒，
规间厝就烧起来啊！白杂七啊，捡火吓精神，结果大声喊救人，救人哦！火烧厝啊！拜托大家紧来斗拍火哦！厝边啊，听到白杂七啊喊甲大细声，就是伊又搁咧讲白贼创治别人啊，所以就无人开门出来甲伊斗相共。就安尼，白贼七个厝捡火烧了了啊！这真正是火烧厝是真激开，引起烧死是大代志。白贼的话上天理，咱通讲来做三句，歹事做真到袂去，害人会害家己死啊！自死。多谢大家。大家好，今仔日我要讲的故事是讲白贼的阿七啊。众位听我听我说，做人毋通乱讲话。古早有一个白贼七，讲话碰风无实实。白贼七啊是住伫家己庄脚。一个市场的少年家，伊伫因兜排第7个，因为爱讲白贼创治别人，所以庄里人拢叫伊做白贼七啊。有一摆，伊伫路里行，拄着一个共庄的人，这个人毋相信阿七啊有外敖讲白贼，想要试伊的功夫，就挡伫白贼七啊头前讲：七啊七啊！人拢讲你真敖讲白贼，我真无相信你有偌厉害。有才着你讲一寡白贼，互我听看卖咧。白贼七啊，真正经伊讲，后歇因讲白贼，互你听。我即马要赶去家内看新凤爷出巡，听讲即摆油价顶头真闹热，差不多要几百堆咧。歹势啦，无因讲白贼，互你听啦。讲了阿七啊，就紧迫迫走到无看影。一个庄里人听讲家己饲，今仔日咧迎新房，就赶紧转去庄头讲这个好消息。庄头的人大家就烧酒出发去看闹热，规群人热扑扑来到家己家内。哪知四界拢点指指，问人才知影，迎新房的日子是伫1个月前。众人拢真懊恼，又搁叫白贼七啊骗去啊！白贼七啊欢喜甲美丽偷笑，好话毋讲讲好笑，骗迎新房真无聊。这款白贼乱讲起。毋惊王爷挂喙子呀，挂喙子。有一天，白贼七啊，看到因阿叔一个人徛咧溪仔边钓鱼，就走转去阿叔因兜，向解解撞入去厝内，大声喊因阿婶：阿婶阿婶，代志毋好啊，代志毋好啊！阿叔跌落溪仔底，叫没有水淹死啊！溪底真深，无人敢落去解救。阿婶听着，惊一条话讲：有影无？哪会安尼啦？就赶紧要钻出去。这个时阵，白贼七啊甲阿叔因兜的门饰板拆落来，双手行咧对阿婶讲：阿叔烦死无命，我着爱赶紧摕来去甲阿叔讲转来。阿婶听一个心光火热，就大声一直吼，走对溪仔边去。白贼七啊，行门饰板，走近路拼真紧，
带先来到溪仔边，阿叔犹阁开咧钓鱼，看到87仔问讲：“7仔，你举阮兜的问丝板要创啥？”87仔目头一个角，大声叫讲：“阿叔，毋好啊，代志大条啊！面头火烧厝，厝内底物件拢烧了了，干那剩即块问丝板尔。我找无阮阿婶，原说是叫火烧死啊！”阿叔听一个，就惊讲：“啥货啊？阮厝烧了了，恁阿婶搁叫火烧死？哒，这要安怎是好？”讲煞，阿叔嘛雄雄公撞转去厝，走啊走，煞伫半路甲一个啼哭哭的查某人相落。因阿叔斟酌一个看，嘿，面头前这个哭甲真凄惨的查某人，敢毋是阮某？阿叔赶紧问讲：“呀，你毋是叫火烧死啊？”阿婶目屎飞飞咧，嘛问因安：“你毋是叫水淹死啊？”两人比骹画手，话讲清楚了，才知影是叫87仔骗去啊！阿叔足生气，就甲87仔掠转来，关咧柴间仔底，甲伊收咧甲劲死死，才放煞。迄暗，87仔转到厝休困，哪知困到半暝，一只猫仔足鸟鼠，煞甲生命体的番仔油顶弄倒，规间厝就烧起来啊！87仔叫火哈精神，惊较大声喊救人，火烧厝啊！拜托大家赶紧来斗拍火哦！厝边仔听到87仔喊甲大细声，大家拢叫是伊，犹阁咧讲白贼创敌人啊！就无人开门出来甲伊斗相共，就安尼，87仔厝叫火烧了了啊！这真正是火烧厝，是真激鬼，因死烧死是大代志。白贼的话上至理，哪通讲来做三句，歹事做真走袂去，害人会害家己死啊，家己死。多谢大家。第二个念了。好话讲好笑，歹命心风真无聊。这款白贼乱讲起，毋惊王爷挂喙齿呀挂喙齿。第三个念了。好话火烧厝。重来，开始。火烧厝是真激开，因死烧死是大代志。白贼的话上天理，哪通讲来做三句，歹事做真走